Hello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QI。那么今天的话，我是准备做一期这个下其他的 UP 主的这个视频啊。然后我昨天晚上凌晨3点钟躺在床上就睡觉的时候，就在想创意，我应该录什么视频才会有关注呢？才会涨粉丝呢？然后我就想起了趁热，不是啊，让其他的 UP 主来用这个恐怖材质包，然后这个材质包的话。里面的这个南瓜头的图片改了，然后这个射箭的音效和打火的音效也改了。这个就为了他们，因为我的世界嘛，你不能放音效给他们听，只能改一些东西的音效，比如说这个啊，你们注意点耳朵啊。这个是特别大声啊，然后这个弓的也是射出去的声音也是有的，注意耳朵啊。我呢是准备了一套装备，然后骗他们说我现在的这个材质包是 Minecraft 刚做的时候人家工作人员做的，然后往里面做了个彩蛋，然后让他们穿上这些衣服，就为了分散他们注意力啊，给他们一些东西之类的让他们穿，然后最后等他们穿上这个南瓜头的时候啊，注意你们的眼睛啊，怕被吓到了，请离屏幕远一点啊！等他们戴上这个的时候，就会出现一张鬼脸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个材质包就会这样，然后咱们就会骗他们说什么啊，先穿胸甲，再穿鞋子，再穿裤子，然后再吃个金苹果，然后再戴上这个头，然后他们就被吓到。他们戴上这个头的一瞬间，我就在旁边放这个音效，就吓得他们那什么玩意儿啊！我这个的话是吓完他们之后再录的，因为那个时候还没录开场白。就因为我自己也搞了这材质包嘛，然后吓他们的时候声音太大了，听不到他们的尖叫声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主要就是蹭他们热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请给 UP 主一个大的3连，不要再在屏幕下方打下次一定了。天哪，满屏幕下次一定，我傻了。把项目的其他扣单都给删了。好，然后说什么？你能看到我身边的灵魂吗？我现在看不到，我换了那个材质包，看不到。你现在只装了，就是只装了我给你那个材质包是吧？你是装了你给我的？那你先，等等，我把东西给丢了。待会儿我给你东西啊，你要按顺序穿，你不能直接一套一下穿，哇，你知道吗？你先别穿，拿在身上，先别穿。没穿。再给你个附魔金苹果。然后你待会儿穿完东西之后，一般不是按 E 关闭背包吗？你穿完最后一个东西，你马上按 ESC 把背包关掉，行吗？就马上按，穿完之后就最后一步是把那个南瓜头放在你头上面，然后你放了之后，马上就按 ESC 把背包关掉，然后就应该就会掉，就应该就差不多了，好吧？你先穿钻石胸甲。再穿那个皮革鞋子，然后锁链裤子，吃一下金苹果，好，再把那个头戴上。你怎么退了？你妈逼，谁赢了？这赢了。你怎么退了？你妈的，什么鬼东西？你录像了吗？你那边看的是什么样子的？我那边看到一个那个什么，好像是一个电视剧里面那个东西。好了，你那材质包装上了是吧？那个原版材质包装了。好。然后我先给你一个附魔金苹果，你先拿着不要吃。我给你讲流程啊，就是我先把装备全部丢给你。这个要按顺序穿。你先穿上，别穿。你先穿上这个钻石胸甲，皮革鞋子。好了。然后吃一下这个金苹果。吃掉。然后这个锁链裤子穿上，
就是打开背包一般不都是按 E 关闭吗？然后你待会儿就直接按 ESC 关闭，然后待会儿你把南瓜头装在头上之后，马上按 ESC 关闭，好吧？然后我说装上就装上。等等，那个金苹果时间好像过了，你再吃一口。吃了之后你就把这个头戴上吧，把头戴上，快戴上，快戴上。你妈死了！你怎么也是对游戏啊？你妈死了，真的。不吓人，都看过了。看了个屁！原版的，没有任何吓人的地方，好吗？你来啦！你装上了吗？我面前了，你躲在我面前。对，是不是就这音效？然后我教你怎么触发啊！你先把这些东西都拿上，待会儿按我说的做。先穿钻石胸甲，再穿……别！我再给你个金苹果，你不小心触发了，就到时候你就直接穿完之后马上关闭背包，好吧？你先穿钻石胸甲，一步一步来，让你顺序，再穿皮革鞋子，然后吃口金苹果。穿上锁链裤子，穿上南瓜头。对啊。Hello， 这个声音是什么？我没有按听到。你耳朵怎么样了？等一下。怎么了？没有东西啊，没有东西啊。啊？没有东西啊，我这边什么都没显示啊。你他妈是不是没装材质包？我装了呀，我真装了，直播间观众可以看。你装了，你啥都没看到吗？我没有看到。你在逗我，你绝对没装材质包。我绝对装了，我操！我没把背包关了。你能听到这个声音吗？好长，这声音好长啊！你能听到吗？好鸡巴吓人，直播间都炸了，等会儿。你截个图，你戴南瓜头，你截个图，你怎么好像能看得到路一样啊？我能看得到路啊。不应该呀！你截个图给我看看。你开了 F5？ 我不开。我操！吓死我了！我操！什么东西？我靠！好恶心！你为什么要开 F5？ 你妈好恶心！你妈放鬼图，我今天的哈利，我操！哎，为什么要放鬼图？我操！哎呦！我居然还是把你给吓到了！你为什么要放鬼图？你应该放更恐怖一点，让你直播间都给你封了。不，我没那么坏啊，没那么坏。说实话，要是别人要是没有一点防备的话，真的信你的话，人都傻掉了。我刚刚下幺儿，他直接把游戏给关掉了，秒关游戏。我操呀！我操！别！我靠！鸡巴这种很吓人，退了。